我即摆起来，这是拢炸规箱的来，拢抢到全家，恁袂紧买。我先为这开始卖，这A量虾饼拢无效。我是炸规箱来是满拢无效。这一包两袋，啊内底有一包泰式酸辣酱，安那煮用煎的就好啊。这一袋120两袋鱼也是，一个人摕2包，唔免300，唔免鱼啊，我要食来2包外头200块。你今仔摕2包，先甲我开市啊，一包搁较贵，一包月亮花枝虾饼内底有虾啊，甲飞机，一包搁送你。一包搁。等下，像这2包嘛无啊，拢我哩来200块加个档。200，有。无啊，真正无啊，这毋是我白讲，我是真正袂了，我袂甲你骗。卖完了，好来，我来甲你卖这。哦，今日回炸较足青草，你若要食啥拢爱讲啊。那你有要食这无？你有我下伫遮就好啊吗？无差啦，你下遮就好啦。今仔日买1500摸彩券哦。你若买我1500就一张摸彩券，城堡的、变频的，遮大袋，一袋要1万块的哦。今仔要抽一袋9点。来，这包票人加我。这包看了我要来卖。甲你是透抽啦，正经的啦，鱿鱼啦。做10几年啊，佮毋知透抽鱿鱼。毛豆你有看哦？伊这毛豆退冰就当食，完全拢免煮，你甲透开就当食。啊，伊内底有甲加黑胡椒，足香的，啊，毋过伊袂咸。这一人摕3包当去，我毋免互你加300、200位，我毋免。要食毛豆你2包我了。来新开市的我做鱼蛋200块我了。有人要食毛豆无200块，这真正好食哦，我袂来好笑。有人要食毛豆无200块，200到人要食，200你加2包偌济？400。唔免400，这盘你甲我骗的，冰的冷冻冷冻要食就有200了，买一盘送一盘200块。有人要食毛豆的，我毛豆要求好食，一包卖你20-30块，一包够你200块咯，唔免300块，200块有要食毛豆无？拢有啊吼，来你帮我摆下，帮我摆下，哦，简单个摆摆，你安尼变个好似。来，上面食这冬菇有无？无啊。来，这边食3包我了。300块就好了，300块。伊这就是鱿鱼啊，这一尾鱼啊，2尾500，3尾互你啦，4尾互你啦，5尾互你啦，6尾互你啦，7尾啦，500块你都买袂着，300了啊。300块。一尾卖你30-40块。来，个人要食鱿鱼无？一尾2尾啊，3尾互你啦，4尾互你啦，5尾啊，6尾啊，7尾互你啦，唔免500，300个要食无鱿鱼。好食啊！对，来，你拍小我去。杀要不要？来，最后迄3尾1包上面也无啊。食袂了，你买100块怎么食啊？来，最后这3尾1包上面也100块。有人要食鱿鱼无？大家，鱼都不要，全部都要啊？无啊，安尼无啊。你都没有？拢加，拢加。拢一平啊。哎，倒进去吃就是。来，啊，你去包蛤蟆起来啊！安尼甲你冻着嘛？无紧，你海龟子顶悬冻去了，拢轻松了，看无嘛，无紧啦。你若要摸1500，甲我讲哦，爱抽摸彩券哦，哦，今仔要抽冰箱哦。来，啊，搁来。我是想要卖啥物，你知影无？卖挪威啊，多一个买1200的咧，挪威啊，啊，多一个咸鱼啊，咁要买1200。来，我写者。来，菜啊，起来，3个人加我买，3个尔，你钱啊起尔。这地你去大卖场拢捌看过吧？这啊，这挪威博元青鱼，这当然安怎煮较人知。这当然真正咧胡椒都唔免啦，你甲我柠檬甲我一个你调的。爱食这一个。有中路海产摊，你凊彩一间啊行，讲点这看一地偌济，150至180，这3地行价超过500块。这种挪威，这种卖死咸的，我唔免500，免400，要食来300块，我300块。有人要食挪威青鱼无300块，今仔你甲我买300，我这2地个送你，你看那真的。我无啊，我剩一箱尔，你袂要紧咯。来300，人要食挪威青鱼的无？我再搁送你，来再搁请你，再搁你。这下500你就买袂着，先加钱来300，上面只300块。收掉，谢谢，感谢你。我做生意上讨厌就是卖一个，啊一个咱来这要怎？咱一工炸这个货呢？你今日甲我买300，我头家的生意新开支的，这地免钱，请你吃。第二，新客钱的，这地鼓励，上新客钱的2个人客，再过来，这500买着退钱，300就好啊。挪威青鱼，300块够人要吃啊？来3分都冇个，伊遐想我你家己，互你弄好伊。来，你家一个保利龙起来，给阮边仔上水的美女。来，啊，所以你甲讲对一个。来，哦，伊要倒1000个对个。啊，多一个要1200，即马一个要1000。300个有要爱无？来，一个收起。
来，你甲处理好无？来，过来，你要食啥？我甲恁介绍一样物件，恁全部人给我买一。开放连菜，我搁加2项菜、10项菜，3680。你若要来，拢爱遮找边仔官方来甲迄个订购网站甲扫落。啊，今仔买毛1500来遮抽一张毛菜，这写一张，1500雪梨头都加起。今仔你的耳仔，听我讲哦，今日大放送哦，你要注意听。这个月足刺激的哦，这个月。来，一个就用毛菜。来，上面只雪梨头刀。来，这雪梨头刀我这正边刷咯。这煎了吹了啦，酒水拢一定要退钱哦。这一工我卖40-50斤这。这规包干那包尔，正边刷，这等我爱家用煎用吹。这菜只烧饼咧，伫遐电煮锅放个，一斤换就250呀。这包斤半800块到400块，这包菜只放起来400，要食雪梨你要听我讲，400加400的。800。来，今仔炸几箱？3箱吼，3箱都50斤哦。今仔炸50斤的雪梨要来面，迄拢正边刷啦。大家来，我这买鱼啊，这个老客我你去问，我雪梨无你乌白白哦。咱干来卖信用卖品质安尼尔。这2包3斤的雪梨，我若讲卖外口菜只放起700-800块，我就唔免。卖你就850-5免，新价钱来开500，上面只500块。来雪梨上面只500咯，有人要食鳕鱼的无？3斤卖你500，一斤雪梨170块，这哪有啥物好考虑啊？敢是安尼讲，安尼无够俗。我再讲你，再讲送你，再讲你，你冰箱也冰起来，你甲冰起来。这几斤你知无？这3包的重量拄啊4斤，当然恁早若帮我鉴定者，若无4斤，你后礼拜过来现我。1斤鱼啊，5啊，切2包，4斤带800，全部5个只，上新价钱的，开500了，来500块了，来500块，等下，今仔日新价钱的来。这包搁送你冰的大只，这包搁你。总共几斤你知无？5斤半。全部3个只，今仔日上新价钱的冰箱要你帮伊啦，来啊！你啊一包给你啊，7斤哦，你啊真爽啊，7斤啊，来啊安尼啊，来报地起来500，就感觉真欢喜啊！你几个钱？对啊。那算你几个？来5个。我考虑明年要15包。15包再多一箱15包，你多摸过，多15斤摸过。来这5包够要一个无？500块。啊，我收一个。你收一个，啊咪总共4个。4个。最后一个500，上面一个500块。雪梨最后一个上面也500，恁若有小家庭食袂了，你莫免叫200落，这5包卖5斤200块。小家庭食袂了的人客，有啊，2条落，这等下人客自然会抢了了。来，过来要食啥物恁讲？来，睇下去。来。蛤蟆价钱的手摇起来。蛤蟆价钱的手摇起来，这大包这免吐沙。蛤蟆价钱的啥？这包上的，来，给我美女，来，来个要点啥物菜？樱花螺加起来，啊，拄一个布袋来，甲我买1箱，我绝对无好难的，因为你看影。对啊，拢无啊。我樱花螺来，佮摸起来免钱，我送你，一家买1箱啊，足侪人加一家买1箱啊。这用小螺啊，用台湾的油麻螺做，连你的汤、连你的油麻拢无油麻的，一点外口500几块，你加啥物菜？加冬螺啊上下味，500加500偌济，4个人加全部无啊，新价钱400螺。来，上面一油麻螺400块，来个咱们油麻螺无400块，当然用小螺当食。来边啊！来最后一个400没有，最后一个200无啊，这拢唔是啊，这腰酸排骨啊，这包200上面一没有了200块。这是安尼无？来收掉。来飞机王客，鳕鱼要大地啊细地？来3包了，小家庭啊买3包拢无。来飞机王客去，来一个飞机王客去，当下做，加起几包，今仔有人加欢喜，今仔全程哦，大放送啊，注意听啊！我要牺牲了钱互恁的物件。同款品质甲你顾，唔是讲因要了钱，我就摕叫伊10排啊，叫伊垃圾物件来才了钱，安尼无意思。咱要了你就是要了好个啦。这两支你甲我拍落落啊，公司伊自然来讲我你听，唔免讲我帮你拍广告啊，这间公司太大间啊，吼，这拢老工厂啊。这飞机员一斤偌济？150。唔免互你开150，几个拢无要紧，新价钱的50块落，来50块，几个都没关系，50块落。来50块，上面小飞机员50块。来2个。来50块落。4个。来50块咯，来50块上面一个50块，50块有要来无50？夭寿哦，人客，你甲看这飞机员安尼啦，50块上面一个50块，拢有啊，7个人客尔，过来你只手起，过来你去包8包起，哎，来过来你想要食啥物？